2015年3月26日，由沙特阿拉伯为主的多个海湾国家在也门发动了打击胡塞武装的军事行动，当地局势骤然紧张。得知消息后，中国政府第一时间组织海军舰艇编队赴也门执行撤侨。而今天我要给你们安利的就是根据这起真实事件改编的电影《红海行动》。索马里海域外，中国商船遭遇劫持，部分船员被海盗杀害，其他人沦为俘虏。蛟龙突击队接到了这个任务之后，沉着应对，迅速解救了人质。但在追捕逃跑海盗的过程中，狙击手罗星却不幸被子弹击中了脊柱神经。可是没等他们稍作休息，蛟龙号便再次接到了伊维亚共和国发生内乱，许多侨民生命受到安全，需要他们前往执行撤侨任务的命令。所以新来的狙击手顾顺顶替了罗星的位置，撤侨行动正式开始。但在撤侨过程中，中国领事馆人员遭遇了恐怖分子袭击，被逼入了危险境地。蛟龙队立马前往救援，面对丧心病狂的恐怖分子，蛟龙队全体成员沉着应对，并在恐怖分子找到侨民之前成功除掉所有恐怖分子，人质解救成功。但撤出时仍危险重重，他们一边解决恐怖分子，一边帮助当地被绑架的平民，终于成功撤离。但此时外交部却接到了一个华人记者的举报，在记者口中，他们才知道原来还有一批能量站的工作人员被恐怖组织劫持了，其中有个中国人，并且恐怖分子手上有大量的黄饼，如果利用黄饼制造出了大规模的武器，那么可能还会发生更加恐怖的袭击。得知了消息的中国海军准备采取行动，却收到了恐怖分子给海军发来的威胁视频，上级对于这种嚣张气焰无法忍受，所以再次派出蛟龙队前往恐怖组织占领地区执行救援。由于直升机无法进入该区域，他们只能跟随救援的车子进入救援区域，但途中却遭遇了袭击，护送他们的政府军死伤惨重，他们只能独自出发。等他们到达恐怖组织所在的小镇时，发现他们把守很是严密，但他们还是决定在保证中国公民安全的情况下，尽可能地救下所有人质。但在行动时却意外地暴露了，猖狂的恐怖分子居然想对军舰发出攻击，但被悉数拦截。蛟龙队也与恐怖分子打了起来，为了保护人质，他们拼尽全力，在枪林弹雨面前也丝毫不退缩，但还是有两名队员壮烈牺牲，一名队员失去了手臂。解救任务以惨痛的代价顺利完成，可是黄饼还是没有拦截住。他们很清楚这批黄饼的威胁，于是决定在未与上级取得联系的情况下速战速决，迅速拦截这批黄饼，最后惊险地完成了任务。影片的最后，蛟龙队回到了船上，给死去的队友举行了葬礼。虽然经历这些，他们每个人心中都悲痛万分，但即便如此，他们也要继续履行自己的职责，守护这片碧海蓝天，因为这就是军人的职责。无论面对怎样的险境，他们始终不曾退缩。好啦，听说超级无敌可爱帅气的你会点赞、评论、关注哟。